明朝时期，延州有个名叫韩信的美妇，自丈夫姚中天去世后，她就变得格外倒霉。也为这个缘故，村中虽然有很多男人喜欢她，但却没有一个人敢娶她，他们都怕被她牵连，从此霉运缠身。这天傍晚，韩信在山上拾柴，忽然听到树林间传出奇怪的声音。他好奇地往传出声音的方向偷看，发现树林间站着两个男人，他们手上提着锁链，正在交谈。韩信听到怪声，便是锁链在地上拖动发出的声音。见那声音是由人发出来的，韩信松了一口气。就在他准备从藏身之处走出来时，一只手突然捂住他的嘴，将他拖到了草丛中。韩信吃了一惊，拼命挣扎。一道苍老的声音在他耳边响起：“姑娘，你别怕，我不是坏人，我把你放开，你不要出声，千万不能让那边的两个人发现我们。”韩信听到这话，连连点头。不一会儿，那人果然松开了手。韩信赶忙回头一看，发现将他拖进草丛的竟是一位头发花白的老汉。老汉见韩信回头，朝他比划了一个噤声的动作。下一刻，两个男子的交谈声传到了韩信的耳边：“还没找到呢，真是邪了门了，这魂魄到底去哪儿了？”其中一个男子面色阴沉地说：“哎，真是倒霉。”另一个男子脸上带着懊恼说道：“2年前我们就弄丢了一个魂魄，当时的那种责罚我可不想再受一遍了。先别说了，我们再去找找。”两个男子说着，消失了踪影。韩信看到这一幕，瞪大了眼睛，他猛地转头看向老汉，问道：“老人家，刚刚那两个是什么人？”老汉叹了口气，从草丛中站起了身：“那是两个鬼差，我看你身上也有鬼气，想必也是从地府逃出来的。怎么，已经不认识鬼差？”听到老汉的话，韩信连连后退几步，他目露惊恐地说道：“什么鬼气？我可是活人，老人家，难道你是鬼不成？”老汉闻言一怔，他又仔细地打量了韩信几眼，猛地一拍大腿说道：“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姑娘，你身上鬼气太重了，阳气被压得只剩下了一点。我刚刚见到鬼差太紧张了，一时竟没有认出来你是活人。哎，我是鬼，我才刚死不到1天。”说着，老汉啧啧称奇道：“我还是头一次见你这样的活人，姑娘，你遇到过什么怪事没？”“哎，自我丈夫死后，我就变得特别倒霉。”韩信感叹道。说完，他忽然想起刚刚鬼差说的话，于是问道：“老人家，鬼差要找的就是你吗？你为什么要逃跑？我家中还有一个卧病在床的老妻，我们没有孩子，我要是走了，就没人照顾她了，所以我从地府逃了出来，想要回到身体中继续照顾妻子。”老汉对韩信说道。韩信听闻此言，十分感动，他正要开口让老汉快走，不料老汉却忽然提出要去韩信家中看一看。“姑娘，你身上的鬼气并不是偶然，我怀疑你身边有只鬼一直在跟着你，你之所以走霉运，是因为那只鬼缠住了你，消耗了你的气运。我生前是个算命先生，对此也粗懂一些，你若是信得过我，便带我到你家看看吧。”韩信已经认定了老汉是个好人，闻听此言，他连连向老汉道谢，带着他回到了家。
老汉在韩信家中转了一圈，最后停在了韩信的床榻前。他抬手凌空画了一个符咒，随后嘴中默念了几句。不一会儿，一个男子的身形出现在了韩信的床榻上。韩信看到那人，忍不住惊呼出声：“相公，你不是已经死了2年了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”韩信的丈夫姚中天见自己已经现形，于是便不再躲藏。他看着韩信，怒气冲冲地说道：“我临死前告诉你，让你为我守孝10年，10年之后才能考虑改嫁的事情。结果我头七那天回来看你，发现你和另一个男子勾勾搭搭，我一气之下便没回地府，在家里住下了。这2年若不是我让你走霉运，恐怕你早就和别的男人好上了。”听完这番经过，韩信气上心头：我一个弱女子，你不让我改嫁，你让我怎么活？这2年我过的什么日子，有多辛劳，难道你看不见吗？我当初应下的是为你守孝2年，2年后遇到合适的人，我便改嫁。还有，你头七那天，我堂哥来帮我搬东西，你看到的那个人不是我的情郎，是我的堂哥。韩信在努力解释，但姚中天根本不听韩信的话，他仍在胡搅蛮缠，说韩信已经嫁给了他，那就得为他守节，就算一辈子不改嫁，那也是应当的。老汉在一旁听着2人的对话，忍不住开口对姚中天说道：“你都已经死了，又活不过来，还管这活人的事情做什么？因为你的私心，你妻子走了2年的霉运，你不仅没有丝毫歉疚之心，反而还觉得他对不住你。小伙子，你这也太没良心了吧！”姚中天听到这话，面色不善地看着老汉，挥拳朝他打去。老汉手上掐了一个手诀，下一刻，姚中天顿在原地动弹不得。我看你还是投胎去吧，下辈子也别做人了。正好那2个鬼差正在找我，你便替我到地府去。老汉说着，朝姚中天的头点了一下。姚中天登时变得目光呆滞，脚步僵硬地朝房门外走去。姑娘，事情解决了，以后他便不会再缠着你了。趁着年华还在，赶紧找个合适的小伙子，好好过日子吧。老汉笑眯眯地对韩信说道。韩信擦着眼泪，向老汉连连道谢。几天后，韩信特意打听了老汉的住址，带着礼品到他家走了一趟。老汉已经彻底活了过来。韩信到他家时，他正搀扶着老妻，2个人在院子里散步。后来，韩信常常上门探望老汉和他的妻子，他们之间的感情越来越深厚。最后，老汉和他的妻子干脆认了韩信做干女儿。老汉的妻子还将娘家侄子介绍给了韩信做丈夫。10几年后，老汉和他的妻子在同一天去世了。韩信和他的丈夫一起将他埋葬。